翻嚟節目時間，君臨天下的複式單位設計靈感來自酒店，全屋以香檳式作為主調，地下和牆身鋪上雲石和金屬物料。屋主經常去到外地公幹，對他來說酒店的設計分外有親切感。淺灰色雲石地板配上黑色條子勾畫線條，茶几以白色雲石製成，加上大型的水晶吊燈，君臨天下這個單位的設計感覺高貴優雅。單位1800多呎，全屋以香檳式作為主調，梳化、餐椅等的傢俬大多數是皮製，不是白色就是黑色。地上面用的物料，我哋仲用咗雲石啦。咁雲石俾人哋一個感覺咧，就係比較 grand 啲嘅。咁但係我哋就唔想有太冰冷嘅感覺，所以我哋喺選色方面咧，都選咗啲暖色嘅系列嘅傢俬嚟做翻一個調和啦。咁喺窗簾嗰度，我哋要揀翻啲深色嚟襯翻嘅淺色傢俬做一個對比。電視機後嘅牆身設計富立體感，以雲石包圍四邊。中间位置以金色镜钢排列，再以渗光效果提升层次。整个坐地柜以至柜桶都以金色镜钢饰面，设计成为客厅的焦点所在。用了头先提过的香槟镜钢啦，咁做了一些特色的花架啦。另外，我哋最主要是用了一啲灯光效果暖光咧，嚟喺嗰个电视墙嗰度嚟做翻一个 highlight 嘅。咁等佢分到一個區域嘅地方作用之外，仲有一啲等佢有懸浮嘅效果，同埋製造暖嘅光嘅感覺。屋主經常要到外地公幹，對佢嚟講，酒店設計有一種親切感，所以設計師喺家居裝潢加入一啲酒店設計嘅元素。廚房改為開放式，既可以擴大空間，亦都能夠加強同飯廳空間嘅聯繫。酒吧台、橱柜、墙砖等等，统一用上灰色。单位属于复式设计，设计师利用楼梯位加建大型储物柜。柜门同样是灰色。但特別揀選了一款有閃爍效果的物料飾面，看上來就不會過於單調。上層是休息的地方，由樓梯開始鋪上杏色地氈，增加溫暖感，並在旁邊加裝自動感應夜燈。這層設有偏廳，亦都是屋主小朋友的活動空間。安全起见，除了一盏趣致的动物灯饰之外，这里没有其他大型家私。单位原籍三房改为两房，主人房和旁边的房间打通，贯彻华丽高贵的主调，房内以杏色和香槟色为主，同样装有水晶灯饰。床背梳妆台以金色窝钉点缀，带出人格的感觉。电视收纳在趟门后面，整幅闩埋之后变成屏风。主人房扩大后有足够空间加建衣帽间，柜门抽手特别装上水晶。套次同酒店浴室設計差唔多，用上大量雲石。裝有按摩浴缸、淋浴間同埋毛巾暖架。